湖北省简称鄂，省会武汉，常住人口5900万，因位于洞庭湖以北而得名。中部六省唯一特大城市武汉，兵家必争之地，华夏第一城池襄阳，古代九州之一荆州，炎帝神农故里随州，全国一流中学黄冈中学，华中药库恩施，荆楚门户荆门，中国卡车之都十堰，中国小龙虾之乡潜江，中国体操之乡天朝，中国第一将军乡城马岗镇，湖北是全国湖泊最多的省份，中国第七大淡水湖洪湖，道教圣地武当山，华中屋脊神农架，中国四大名楼黄鹤楼，世界第一大坝三峡大坝，万里长江第一桥武汉长江大桥，亚洲第一大人工水库丹江口水库，世界最长商业步行街楚河汉街，中国最美大学之一武汉大学，楚辞创立者屈原故乡，中国古代四大美人王昭君故乡，山水田园派诗人孟浩然故乡，《本草纲目》作者李时珍故乡，巾帼英雄花木兰故乡，天上九头鸟，地下湖北佬，九头鸟是楚国的图腾神鸟，第一个被称为九头鸟的湖北人传说是大明万历年间内阁首辅大臣张居正，因此这句话并非表面的调侃，并且其背后有着深厚的文化历史。